你见过这么吃饭的吗？一片生肉配上一大块芥末，一口就给吃了，觉得不过瘾又来了一口。男人说自己丝毫感觉不到辣味，可当朋友吃完却不是那么回事，整个人的灵魂直冲云霄。眼镜男刚开始还能憋住，但没坚持上三秒立刻上头。我敢说能打出这个字的评论区不超过十个人。而男人这边又喊服务员端上来一盘芥末，他的这种吃法属实惊呆了工作人员，可周围围观的人却觉得芥末是假的。为了证明自己，他打开了一管新的芥末挤在生肉上，眼睛都不眨的吃进嘴里，接着又卷上一块吃了下去。这下围观的人彻底信服，原来男人平时工作的时候就拿芥末当零食，每天必须吃掉十管芥末，就连平时喝的水里也要来上一管，摇晃均匀后一口就给粥了。中午他又拿出芥末挤在大米饭上，搅拌过后整盆米饭变成了绿色，而男人却吃得津津有味。那么他这么吃对身体真的没有影响吗？为此节目组领他去做了检查，结果发现他患有胃溃疡，就是他长时间吃芥末导致的。原来男人的嗅觉比正常人低20%，所以他感觉不到辛辣带来的刺激，专家建议立刻停止这种饮食行为，否则他的病情将会恶化。男人微微点了点头，那么他能做到吗？我是小五，每天三个奇闻一事等你来看。